面前看到的这台压缩机，就是我们讲原理、讲结构的这台康佳牌电冰箱的压缩机。在上一节课里面，我已经讲了电冰箱电路的工作原理，以及压缩机有供电不启动，我们怎样判断保护器、启动器和压缩机它的好坏。在这节课里面，我拿这台康佳牌电冰箱压缩机实物来讲解它的保护器、启动器和压缩机接线3个单子扰阻的测量。如果冰箱不制冷，首先我们就要看这台冰箱有没有通电，检查一下电源插头有没有电，然后呢，打开冰箱的冷藏室这个门。打开门之后呢，如果看到里面灯泡有亮的话，就说明呢这个冰箱已经供电了。它不制冷，首先就要看压缩机有没有启动，我们就要看压缩机有没有供电。如果压缩机没有供电，那就应该检查温控器它的好坏。如果有供电，压缩机不启动，我们就应该检查它的保护器、启动器和压缩机扰阻，看有没有问题，要通过万用表进行测量。检查压缩机有没有供电，我们呢首先就应该打开它这个接线盒啊，在这里呢，保护器、启动器都在这里。首先测一下这个压缩机有没有供电。拆这个盒子呢，在这里呢有一个铁皮扣着这个盒子的。怎样拆呢？用一支螺丝刀，在这里有一个挂钩，插下去了之后往前推，这个挂钩就掉了。就是这个挂钩，两边都有一个钩钩，刚好扣在这个孔里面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盖子呢拉下来，往左边拖，直接往后拖，这样就下来了。这盖子呢是这样的，这个铁皮的扣子呢是扣在这个地方的啊，是这样的。然后呢，在这里呢，这个挂钩呢是挂在这个位置的，这里有个孔，挂在这里的。下面是有一条槽，这条槽呢，我们的线呢，这一闸线呢，进去的线呢，刚好是卡在这个位置的啊。我们看到上面呢有这么几根线，我们把这个线慢慢拖开，拖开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到电源线进去的电源线是这2根线，一根线到了启动器，另外一根线呢到这根黑色的线里面去了。实际上我们的220伏的一根线呢已经接到启动器上面了，另外这根线跟着这根黑线进到冰箱里面，然后呢黑线又出来了。实际上这根灰色的和黑色的另一端呢是接的温控器。如果我们将蓝色的这根线当作零线的话，这根线呢就是火线，火线进去呢，在中间呢穿了有一个温控器，然后由这根黑线出来之后呢，接到保护器，上面这个是保护器啊，我们看得到啊，
这根黑色的呢是接到保护器，蓝色的这个呢是接到启动器。这里还多的一个蓝色的是干什么的呢？因为我们上面有一个灯泡啊，火线，这一根火线上去了，把这一根当做火线上去了之后呢，上面灯泡必须还要一个零线，所以呢在启动器这里呢多了这一条线，这条线呢是送到冰箱冷藏室里面去了。在这一根线火线另一端呢穿了有一个温控器在冷藏室里面，黑色的呢接温控器的另一端出来之后呢接到这个保护器。如果压缩机没有工作，我们万用表测呢就要测启动器，一个表皮接到这个位置，还有一个表皮呢要接到这个位置，就是接到这两个插头的两端，测它有没有220伏。如果没有220伏呢，我们就应该检查温控器。如果是有220伏呢，就说明呢温控器没问题，在这个时候呢就应该检查保护器、启动器和压缩机了。这个保护器和启动器怎样取下来呢？我们首先取这个启动器，用手抓着啊，轻轻的摆动，然后呢向后面拖，轻轻的拖啊，用力不要太大了，小心将接线柱撇断了，这样我们就拿下来了。在这里呢是有两个孔，实际上呢下面是有两个接线单子的啊，压缩机上面总共是3个单子。然后呢我们再取这个保护器，保护器呢也是往后拖的啊，用手轻轻的扭动一点，这样就下来了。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插头孔，这个插头孔呢就是最上面这个单子，下面这两个孔呢就是下面这两个单子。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啊，这里有一个单子，这里一个单子，这里一个单子，3个单子。保护器我们在前面的课程里面已经讲了，它的好坏呢，万用表一个表皮接在这里，另一只表皮呢接到这个孔，来测量它的好坏。我们呢可以用这个2乘1档可以测一下啊，用这个万用表去测的时候呢，一个表皮接到这个插头，另外一个表皮呢插到这个孔里面，万用表的指针已经摆过去了，就说明这个保护器呢它是好的。这个启动器呢，我们用万用表也是U档，2个表皮插到这2个孔，它是有组织的，我们看到是15欧，说明这个保护器和启动器没有问题的啊。这是我们测量这2个元件。还有压缩机呢，我们也可以去测它的组织啊。3个单子，测一下这个压缩机呢接线单子它的桡主。首先我们将万用表啊调到2乘1档，2只表皮呢档接之后，校正调0，现在指针呢指到0的位置，
我们首先测接 PTC 这两个孔的是最下面两个单子，这两个单子呢是组织最大的，接保护器的最上面这个单子呢是它的公共单。首先呢，我们测下面两个单子它的组织，表皮呢接到下面两个单子，测出来的组织呢有接近60欧。然后我们的红表皮或者是黑表皮有一支表皮呢接到公共单，我们现在呢是用红表皮来接到公共单，然后呢黑表皮呢接到我们面前这个单子，这个呢接近35欧的样子。然后我们的黑表皮再接到前面这个单子，红表皮不动，这有20多欧，两个加起来呢接近60欧。这个绕组织呢没有问题的，一个组织小，一个组织大，还有一个呢组织最大。实际上一个公共单，一个主绕组，一个副绕组。我们怎样测压缩机漏不漏电？将万用表呢调到2×10K 档，这个呢就是2×10K 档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表皮呢胆结，两只表皮胆结，校正调零，校正调零。然后一只表皮接到3个单子，其中一个单子都行，比如说我们的红表皮接到这个公共单，然后呢另外一只表皮呢接到我们的压缩机的外壳这个铜管这里，我们的万用表针呢没有任何反应，实际上就是无穷大，这说明呢这个压缩机呢不漏电。下面我将保护器和启动器装上去。首先呢，我们要装过载保护器。过载保护器呢，上面这个小孔啊，这里有一个小孔呢，对着这个插头呢插进去就行了，推进去，直接推。启动器这两个孔对着这两个接线单子，这两个桩直接往下压。这个接线呢我们要看清楚啊，如果保护器和启动器坏了之后呢，我们线怎样插？保护器呢它只有一个插头，启动器呢它两边都有插头的啊，这个插线是插在外面的啊，我们一定要看清楚啊。你在维修的时候，你也可以用手机拍一个照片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盒子装上去，盒子这里有一个槽的，刚好卡住下面的这个线。然后呢，向前推，推到最前面，然后呢，我们将这个铁皮夹子啊推上去就行了，这样就挂上去了，就装好了。